这台宝马530在高速上突然一声巨响，整个车尾都趴了下去，然后叫拖车去了 4S 店检查。师傅说是空气减震老化漏气，换一条13600。车主一听当场就接受不了，便询问能不能修回去。4S 店表示减震是没得修的，全世界都修不了，只能换总成。还好车主之前收藏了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通过视频联系我，直接把车拖了过来。下面就看我是如何将它修复回去的。拆开发现缓冲胶老化严重，清洗有用的配件，再拿出新的配件将损坏件给更换回去，然后利用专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。虽然师傅的技术已经是炉火纯青，每个步骤依旧不敢有半点粗心。都看到这里了，手艺人创作不易，能不能帮忙点个赞，鼓励鼓励？然后把修好的机芯气包组装起来，装车前放入水中再次检测。你们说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